们走吧。你怎么了？还因为昨天的事生气啊？我妈这个人就这样，她没有别的想法的，她跟我说话跟娘娘说话都是这个态度，你别多想啊。你知道我没生气。你看你这表情哪像没有生气的样啊？那你下一个。我今天在小区里推销了一整天，但是我一瓶都没有推销出去。我觉得可能我的方向是错的，我想得换到一些 CBD 一些大公司多的地方再去试试。卖凉茶不是你的工作范畴。我知道啊，可是我公司的老板不这么认为啊，那我有什么办法？那这凉茶怎么办呀？钱拿不回来，凉茶还卖不出去啊！哎呀，你就说我的提议好不好吧？我帮你问问我们公司，行吧？谢啦，但今天就不用了，明天再说吧。你妈今天来找我了。我妈说的话，你可千万别往心里去呀。好吧。你只要坚定的跟我站在一起，你放心，我妈那边我会想办法说服她的。笑一个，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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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